今天给大家推荐一段视频和一个学习工具。那我推荐的视频呢，就是这个，大家可以去查一下，它是 Andrew Karpathy， 我们在这里就称呼他为 AK。那 AK 呢，他是 ChatGPT 的创始人之一。那 AK 的这个长达3个半小时的视频呢，是解析了构建类似像 ChatGPT 的这种大语言模型的核心阶段，他们做的从预训练到后训练的工作，还有就是探讨了模型的认知特性，还有一些大模型如何通过自我探索和试错，发现一些超越人类示范的最优解题策略。我建议想要了解 AI 但是对大模型没什么概念的朋友呢，可以去看一下。同时我推荐大家用 NotebookLM 辅助自己学习。那它的使用呢非常简单，你只要把链接贴进去，那这里呢可以生成演示文稿、信息图、思维导图。其实我在看这个视频的时候呢，有些内容我觉得没有完全理解，但是当我看到 NotebookLM 把这个信息图做出来的时候，就突然对这个内容的理解很清晰了。我觉得它非常适合用在我们对很抽象的东西没有办法理解的时候去辅助我们学习。我觉得这个工具适合所有人。那这就是今天我推荐给大家的一段视频和学习工具。我觉得 AI 时代来临，我们要善用 AI 工具辅助我们学习。那今天就到此，后期呢我会继续和大家分享我的学习。